大家好，我是群主，欢迎来到我的参数分析节目。OPPO 最新发布了它的高端手机系列 Find X9 系列，一共是2个型号 Find X9 和 X9 Pro。那这期视频呢，我会把 X9 标准版以及它和 Pro 之间的区别都讲清楚。那首先我们还是先看它的价格，4399元起步，那么最高是16加 1TB 就是5800。那最低配12加256也来到了4400，甚至还有一个16加256这种不是特别受待见的一个 SKU 啊。那我是不太推荐16加256的了，我最推荐的肯定还是从12加512起步，因为你都已经买这种高端机型了，肯定是打算长期使用的话，那基本上512以上才会够用。256如果是长期使用的话，要用个好几年那样的，那基本上256可能存数据也好，存照片也好，都是不够存的，因为 Find 系列呢也主打一个拍照。所以说我们不难发现，国产这些安卓手机厂商呢，尤其是高端机器呢，有这种涨价的趋势了。那我会把这个12加512挂到评论区的置顶，方便你们直达。那你喜欢什么颜色，喜欢什么样的配置，进去都可以自己再选啊。那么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 X9 的外观的部分。本节目没有任何赞助，请认准正版的阳光使者。这一代 X9 的外观设计还挺简洁的虽然说跟它之前的那个 Reno 14非常的像，但是它更高端一些，它的做工也会更精致一些。那如果你非常极具个性，想张扬一点的话，你就选择这个红色非常的张扬。如果你平时穿衣服比较潮的话跟这个红色的手机一搭配上，确实是能成为最靓的仔啊。那么长宽高我们看一下73.93毫米的宽度，我认为单手握持是没有很大的压力的，甚至是对于很多男生来说，单手打字、单手操控都是完全没有压力的。那我觉得这个尺寸的控制还是不错的7.99毫米就约等于8毫米这样一个厚度的话，那它也不是一个主打性能释放的机器，虽然用的是高端的芯片吧，但是散热空间肯定是有限的，也就是说它要在这个有限的空间之下，尽可能的给你们堆料，作为一个高端机器，也来到了203克。那很多人已经拿秤称过了它是205.7克，因为它这个203克是不含出厂贴膜的205克是带一个它出厂贴膜的。那总体来说，我对它的颜值呢还是比较有好感的。为什么呢？它不像别家都是一个大大的圆相机模组就是一个大大的圆，就没有什么新鲜感那么这样的手机设计呢，还是会给大家一点新鲜的感觉好，然后呢，它两侧呢还有 AI 按键，一个是 AI 闪记，一个用来记忆，一个用来问询，对吧？右边是 AI 问评，左边是一键闪记。所以说呢，它这个功能的匹配度还是比较高的。就是如果你用习惯的话那么它这个 AI 按键呢，确实能够提升一定的效率。因为有的时候呢，我们去打开这个 AI 功能，要是从应用内开启的话，确实比较慢那它如果通过这个按键一下子就开始什么，比如说 AI 识评啦抠图这些东西就可以少一步的操作。那其实 OPPO 是比较先开始做这个 AI 按键的，但是后续这些国产厂商都有跟进的趋势了好，接着往下看。那么首先核心配置的部分，第一个就是屏幕屏幕加上喇叭我就一起说那么它给到一个什么叫明眸护眼屏这些都是起名字，就是说这个屏幕带一点护眼的功能现在国产厂商这些屏幕呢，基本上都会搭载一些护眼的功能，而且它也支持这个低亮度就是1尼特左右。我看很多人测试0.97左右也就是说黑漆漆一片的时候不开灯，然后你开到最低亮度，这个屏幕呢就不是那么刺眼睛，在这个方面上是比较护眼的。然后呢，在你户外阳光下的时候呢，也能给到你一个能看清楚的亮度那么这里它有人说官方这个1800尼特呢，不一定能够完全触发到但是没有关系，它的屏幕素质已经达到了可以在户外看清楚的水平，这个是不需要担心的然后800尼特的手动亮度，我看很多人测就是780到800这样的一个数据，手动亮度也给的挺高的基本上亮度是不需要担心的。屏幕的尺寸是6.59英寸，就是约等于6.6了。那么它不是一个特别大屏的手机，但也不是特别小屏的手机，算是一个中等的一个尺寸。我觉得这个尺寸是比较友好的，既便于携带，然后也能够展示大量的内容我觉得像6.6寸左右其实是一个比较均衡的尺寸。然后屏幕的分辨率呢，也就是所谓的 1.5K Full HD 加的水平，然后也达到了一个 P3 的广色域，120赫兹刷新率，240赫兹触控采样率那么这个触控采样率不是特别的高不是那种适合打游戏的那种水平那如果能标得更高的话，就更适合打游戏。但是日常使用是非常流畅的，而且它用了一个新思触控S3910V 这么一个触控 IC， 那么一般的情况下都是非常跟手的。
啊，我觉得这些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很多高端机都是这样的一个配置，然后还给到你一个超声波指纹解锁，可以用来解锁，可以用来支付啊，而且它是前后双环境光的啊，前后双环境光感应器它是都有的。那么之前我们看的一个视频啊，它只有一侧是有这个环境光传感器的，那么这个 OPPO X9 是都有的啊，前后都有的，也就是说屏幕可以自动调节亮度的。那麦克风给的不错，有4个麦克风，也就是说这个标准版它并没有阉割麦克风，在你录音和录像的时候会给到一个更好的收音效果。但是这个标准版啊，大家注意一下啊，就是说厂商没有直接告诉你我标准版用的是不是天马的屏幕，因为那个 X9 Pro 啊，明确的告诉大家了，它用的是个天马的屏幕，就是说天马的比较高的一个屏幕啊，它不像以前用在低端机上面那些屏幕，它是用的是个天马的高素质的一个国产屏幕，也不需要太担心。我看很多人对天马这个字样啊非常的敏感啊，其实不用担心，它上一部那个 X8啊，就是前一代这个机器，其实口碑挺好的，它那个屏幕显示效果是不错的。那么 X9 还有一些升级，所以说我觉得不用担心 X9 的屏幕显示效果，天马已经进步很多了。那还有一个点呢，官方没有直接提到的，甚至不让媒体说具体的型号的东西，就是它的上下2个扬声器。那其实呢，扬声器的规格就是不高的啊，不高的。我也不知道它具体到底什么型号啊，可能有的人比较熟悉，你可以分享在公屏上或者分享在评论区，但是我不能乱讲。但是我唯一知道就是说，确实规格不高。你可以理解为它是一个立体声，上下都有喇叭，一个听筒扬声器的那个开孔，一个是下面这个扬声器的声音会更大一点，但是它就是听个响的水平啊，不会给到特别好的音质啊。那么这一点大家注意一下就行了。如果你对外放的要求非常高的话，那它可能不能完全满足你啊。那么这是标准版 ，Pro 就更好一些啊 ，Pro 就更好一些。那我们先说标准版的部分啊。好，接着往下看啊，核心性能的地方。天玑9500性能表现是非常不错的啊，这点就不需要多说了啊。LPDDR5X UFS 4.1 没有任何的等级阉割啊，都是就算你买256的也是这个标准啊。然后马达呢就是入门级别的0809X 轴线性马达 ，USB 呢是 2.0 的啊 ，Pro 就更高 ，Pro 是给到 USB 3 5G 支持 DP 输出的，但是标准版 USB 2.0 水平啊。其实我觉得4-5千块钱的手机是不应该砍这一刀的啊，因为在之前的节目当中我也提到过，应该都给 USB 3的啊，但是没有给到，我觉得还是一个小遗憾啊。好，然后这个电池确实给的非常大啊，我对它这个电池容量还是很满意的，7000毫安左右啊，7025啊，那典型值稍微高一点，然后额定值稍微低一点，那肯定也是7000左右这样一个容量了，非常大的一块电池。充电速度呢，这个标准版不是充的很慢的那种。1个小时就会显示100%，就是说你从0开始充的话啊，然后再加上涓流充电，大概70分钟左右就能够完全充满了。那我觉得比之前的几期视频的那些新款的高端手机是要快一些的，他们都是要充8-90分钟，那它其实就是1个小时多一点。那平时你也不会从0开始充嘛，那你可以理解为你平时充电也就是1个小时就能充满了。那我觉得这个续航表现非常不错啊，这标准版的这个标准版啊，续航的表现其实要比 Pro 好啊。我们后面会说到的啊。好，摄像头呢，其实呢并不是标准版的重点，它跟前代相比呢，摄像头的规格没有什么很大的提升啊，甚至说它这个主摄 LYT808，它跟那个 Find X7 都是用的一样的东西啊，就是说它在主摄上没有什么很大提升。长焦是 LYT600啊，怎么说呢？规格都不是给的很高，但是足够用，就是在这个价位段一个高端型号的标准版里面是一个合格的水平。然后呢，超广角三星 JN5 啊，也都很常见了，不是什么新鲜的东西了。但是呢，请注意，自拍摄像头呢也给到一个还行的啊，还行3200万像素的啊 ，IMX615，但是没有自动对焦啊，没有自动对焦，它这个自拍摄像头的规格没有给到很高，但是依然是这个价位段一个合格的水平啊，要求别太高就行了。它这个标准版啊和 Pro 在摄像头的规格上还是有差距的啊，差距蛮明显的啊。那么拍 4K 视频，请注意，这个标准版能拍 4K 120帧哦。有的机型标准版拍不了120帧，前面的啊，你们可以看我前面的节目啊，都是最近新发布的几期。那么这款 X9 标准版可以拍120帧的 4K 视频，前置也能拍 4K 60帧啊，这个跟别家都是一样的。而且呢，标准版也给到一个还原镜头，就是色彩
还原镜头，它叫单狭色彩还原镜头。其实就是说，在你拍照片的时候，色彩会更准确一些，色彩的还原会更真实一些。那么这是一个比较好的方案啊 ，OPPO 其实一直在用的啊。好，然后这个多焦段人像闪光灯呢，它这个灯珠还挺多的啊，你就知道这个它闪光灯挺亮的就行了，好吧？那么这是摄像头的部分 ，Pro 的摄像头会更好一些啊，标准版就不用多说了。好，那么户外的通信网络这方面呢，首先 5G 频段是19个，但是标准版没有 N79 频段，这点注意一下，19个吧也算多了啊，就是一些主流的国家也都去得了啊，但是没有 Pro 多啊。一会儿我们会讲 Pro 标准版没有 N79，略有遗憾啊，这是一个节省成本的啊。那么双卡、双待、双通就不多说了，也支持到 WiFi 7、蓝牙 6.0、NFC 全功能都有啊，红外遥控也都有，就是基本上的功能该给你都给你。北斗4频 GPS 双频，它支持高精度的手机导航定位啊，如果你依赖手机导航的话，那么它的定位是比较准的。但是我们依然能看到一些等级森严，对吧 ？Pro 的规格会更高一些啊，后面就会讲到。那么接着往下看了，其实标准版主要的就讲完了，我们直接来讲 Pro X9 Pro。首先价格的部分5300起步啊，16加 1T 啊，6699、6700了。那么像这个 1T 版本呢，它已经超过6000块，应该是没有国补了啊。那么其他的价位段，如果能支持国补的话，还能便宜500块钱。那我觉得哈，既然都是高端机器了，我干脆这样吧 ，X9 标准版和 X9 Pro 呢，我都优先把这个16加512挂到评论区的置顶，然后你们喜欢别的配置可以自己选啊，因为我觉得买这种高端型号呢，你何必买一个稍微低一点的配置呢？一般都是比较一步到位的啊。好，那么这是 X9 Pro 的价格啊，确实是比标准版要贵1000多块钱的啊。那么等级是非常森严的，我们看看哪些地方有区别。那么我不说的地方呢，其他地方也就是说跟标准版都是一样的啊，主要是讲讲和标准版之间的区别。首先呢，外观肯定是不一样的，一个是尺寸不一样，一个是它这个背盖的工艺不同。虽然都是玻璃的，但是它给了一个熔砂工艺。那我刚才为什么说讲 Pro 跟标准版不同的地方，实际上就是因为买 Pro 加钱了嘛，哪里比标准版更好，对吧？那么首先从外观上，它就是要比标准版看起来更上档次，更有质感，因为它这个工艺手摸上去感到更加细腻，你一上手就能看出来这种等级森严啊，非常的严明啊，确实是加了钱感觉是不一样的。那么它主打的一个颜色呢，其实是这个钛色，熔砂钛，这个钛色就比较低调内敛了。那么还是一样啊，你喜欢这个红色比较骚气啊，那你也可以换这个红色，这个审美就是根据自己的喜好了，我就不多说了。长宽高说一下啊，它这个Pro 的机身呢，就要比标准版宽了一些啊，单手握持还可以吧，但是说已经开始有一点点撑手了，但是不是特别撑手那个水平，76.46毫米吧，还能握持得住啊，没到那种特别撑手的情况。但是如果是女生的话，可能有点握不住啊，也稍微有点大啊，但是对于这个大屏这个手机来说哈，它尺寸还是可以接受的，8.25毫米的厚度也还行吧。但是说我们能够看出来啊，它虽然堆料可能摄像头放得更大了，但是说整体来说没有做的特别厚，那它也不是那种主打性能释放的机器，也就是说这个机器可能更侧重于拍照的表现。因为现在像这样的高端型号呢，电池给你放的很大，摄像头给你放的很大，没有太多的空间给你做散热了。那么如果你要用这样的手机，包括标准版打游戏的话，最好还是配个散热背夹，还能充分的发挥出来，要不然这个热量可能有点散不出去。虽然说它给你没少堆料也做了散热，加了什么均热板散热薄片这些东西，但是说毕竟空间是有限的然后重量呢也更重一些，224克，因为屏幕更大电池也更大，摄像头也更大肯定是要比标准版更沉一些的。但是整体来说，一上手你能够一下子就能感觉到，很明显的感觉到 Pro 档次更高它主要是你拿手一摸吧，这个工艺也不一样。虽然说可能更多人是带壳使用的但是你一开始买的时候不得先去上手摸一摸嘛，对吧？就大概这么个意思。好，然后呢，屏幕呢其实是一样的，但是 Pro 呢其实厂商明确的公开了，我用的是天马屏只是标准版没有明确说这个事儿，但是 Pro 是明确说了是天马屏那么扬声器也是不一样的，扬声器比标准版用的规格更高直接公开了1012H 底下是1510怎么说呢？比标准版好多了。但是说相比于一些竞争对手而言，可能还是不够的就是上面的音量小一点，下面音量大一点，但整体来说是给到一个立体声的效果的然后主要就是屏幕尺寸不一样了，因为它体积确实是不一样，什么亮度触控采样率刷新率这些东西都是一样的，包括色彩的表现都是一样的，就是尺寸不一样它是一个6.78英寸比标准版要大一圈标准版大一圈，主要是知道这一点不同就可以了。好，然后呢，电池呢也比标准版更大，7500毫安时，那么它
因为电池变大了，都是单电芯，而且都是同样的80瓦的有线充电，50瓦的无线充电。所以在充电规格不变的情况下，电池变大了，也就意味着完全充满的时间也拉长了啊，就是说70分钟会显示100%啊，70分钟左右啊，可能68、69分钟这样啊。那么到完全充满加上涓流充电呢，是1个半小时，就90分钟。它比标准版电池更大一些。当然了，因为充电的速度没有变快，所以说充电的时间就会变长一些。那从这个角度上来看，我就更喜欢标准版一些，因为它60分钟、70分钟，也就是说每次充1个小时左右就完全充满了啊。但是这个要完全充满，可能是接近1个半小时的水平的啊，所以说可能时间要长一点。那但是电池一样变大了嘛啊，那我觉得电池变大往往还是比充电更快更重要啊，就根据自己来取舍了。但是说你看 Pro 屏幕也更大嘛，就是相对的也会更耗电。马达刚才说了，扬声器什么都是比标准版更大的，所以说实际上电池增大的 Pro 跟电池稍微小一点的标准版，其实它俩一天下来的续航水平应该是持平的，应该是差不多的啊，都是一天充一次，没有任何电量的焦虑的啊，因为电池都是足够大啊。好，然后呢Pro 支持到 USB 3.2 Gen 1，也就是说支持一个5G 速率，并且可以外接一个显示器啊 ，DP 输出是支持的，而且呢，它的马达规格也会更大啊，是 ESA 0816的这么一个规格啊，瑞声科技的，它比标准版0869啊、0809是要大很多的啊。虽然说没到大2倍呢，但是确实大了很多。如果它震感调的不错的话，那它这个反馈震动的效果肯定是比标准版更好的啊。那么这是 Pro 用了更高规格的马达。然后呢，最主要的就是什么呢？摄像头的规格是差的比较多的。首先呢，我们放大看一下啊。这个感谢楼斌，他已经拆过了啊。然后前摄呢，5000万像素的 JN5啊，这个都比标准版好。然后主摄呢 ，LYT828，这都是相比前代有所升级的啊。超广角三星 JN5，这个倒不新鲜，这个倒不，你看别家用的也是这么一个规格啊。潜望长焦三星的2亿像素这个摄像头，说白了就是能拍得更远、更清晰一些。之前的节目当中也提到了。那么现在的人越来越多的已经开始用长焦了，对吧？其实也不是厂商教育的，也是消费者需要，因为现在越来越多的人用手机拍照嘛，都喜欢拍得远一点，然后拍远一点，很多地方就糊掉了，是吧？那么给到一个更好的长焦呢，就是拉远一点，裁切一下，但是依然呈现出一个比较清晰的细节啊，画质就会更好一些。Pro 呢也是一样，跟标准版有一个色彩还原的镜头辅助方案呢，就是拍照片的颜色会更还原准确一些啊，大概这么一个意思。那主要是什么呢 ？Pro 它的感光高动态范围啊，就会比标准版更强啊，进光量更大，然后呢，画面拍远一点也会更清晰，就是会有一个明显的提升。相比于标准版的话 ，Pro 的拍照效果会更好啊，这是一定的，不是说跟标准版差不多呀啊，其实是差挺多的。拍照按键还有一个单独的按键，在这个侧边啊，在侧边，标准版没有单独的拍照按键 ，Pro 是有一个单独拍照按键的，所以说呢，跟我之前的猜测是一样的，就这款手机更多的还是主打一个拍照片的效果。当然了，由于摄像头的等级也升级了，包括这个换了最新的芯片，录像的效果相比于前代产品可能都是有所提升的，包括标准版，因为呢芯片的算力也是有提升的啊。好，那么摄像头呢就说到这里，如果你对拍照有要求的话，肯定还是 Pro 更好啊，这点是不需要想的啊。好，然后呢，他还给你送这个什么，不是送的，就是说他还给你这个相机套装，你可以单独购买这个相机套装，可以买这个大镜头，是吧？这手柄。那么别家现在也都开始玩这些花活了哈，就是手机用来计算摄影，那么镜头呢，你可以外置一个更大的镜头，大概就这么个意思。但是我们看了现在这么多的一个安卓的高端旗舰手机，都说自己拍照很强，但实际上最终比拼的是什么呢？肯定不是镜头的规格嘛，镜头的规格都可以从索尼啊、三星啊那边去采购，是吧？包括豪威啊，现在还有斯特威，对吧？就这么几家，大家买来买去，最重要的拼的还是你的计算摄影的算法，是吧？谁的技术积累啊比较强，那谁的出片效果就更好啊。好，那么最后呢，说一下 X9 Pro 的网络上也是不同的。首先 5G 频段会更多啊，标准版19个 ，Pro 是22个，并且有 N79 频段，那么这个成本就会更高一些啊，这个很显然的。而且 Pro 有一个卫星通信版本，那么它就可以支持卫星发短信。不是卫星打电话啊，它是卫星发短信功能啊，这是 Pro 有的，标准版没有的啊。然后呢，全系标准版和 Pro 都是 IP66、IP68、IP69 的高级别的防尘防水的等级，就是不小心泡水里面了，半个小时之内赶紧把它捞出来，都是比较安全的啊，就是说不怕一下子泡到水里面，掉桶里、掉盆里、掉水槽里啊，甚至掉游泳池里，赶紧捞出来都是没事的啊。那么比较好的一个防水等级，基本上高端旗舰都有的啊，但是这个网络频段 Pro 是要更好的啊。好，
那么最终呢，标准版和 Pro 呢都支持一个跨生态的体验。现在都说嘛，跟这个苹果能搭配啊，可以互联互传，这我就不多说了。OPPO 也是一样，对苹果生态的支持也是非常好的啊。基本上现在各家的安卓厂商都开始抢用户，是吧？互相抢这块蛋糕，我就不多说了，因为别家都有的功能，就是每家的操作逻辑略有不同啊。好，然后呢，最后呢就是说一下标准版和 Pro， 他们俩价格确实是差1000多块钱，对吧？然后你就根据自己的预算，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啊。Pro 的尺寸也会更大一些，拍照会更好一些。标准版呢就更均衡、更实用一些，只不过这个扬声器外放的效果肯定也是不如 Pro 的。然后马达的震动呢，肯定也是不如 Pro 的，因为 Pro 体积会更大一些。基本上你对这些细节要求非常高的话，还是要选 Pro。但如果说你是一个实用党啊，你平时拍照录像呢要求没有那么极致啊，只要够清晰就可以了。那其实这个 X9 的标准版的表现也不弱，而且呢这一代的 X9 外观也挺好看的啊，不像别家都是圆圆的摄像头模组啊，就是没有那么同质化啊，稍微有点特别。而且呢，标准版和 Pro 都给了4个麦克风啊，收音的效果呢都是不错的啊。从这个硬件规格上来看是这样的，而且他们最新也搭载了 ColorOS 16，上一代的 ColorOS 都说进步很大啊，做的比较流畅，功能该有的也都有。而且呢，其实上一代的 Find X8 的口碑其实还不错啊，我就说标准版对吧 ？Find X8 标准版买的人还挺多的，包括我们群管理员，他都半年了挑手机啊，一直没挑到合适的，然后他买了个 Find X8 还挺满意的。那我就希望这个 Find X9 系列也能像 X8 那样有个好口碑吧。那希望这期节目对你们有帮助啊。Find X9 标准版还是 Pro 哪个更适合自己，应该是很明显就区分出来了啊。那希望你们看完这个视频之后就知道自己哪一款更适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啊！点点赞，点点关注，我现在需要涨粉了啊！